如你所见，此时的普鲁士已经无法用国来称呼，从本土撤出来的队伍只能说是一支拥有国家称号的残军，为数不多的经济还被四大企业所掌控。而与其他逆天小国不同的是，此时的普鲁士面临的并非是堆积如山的底 buff， 因为能承载底 buff 的物质基础早已崩塌，我们面临的是四面楚歌的地缘劣势。若不是但德走廊把德国国土拦腰斩断，面对洪德的步步紧逼，恐怕就真的只能去吕根岛玩海岛大亨了。纵使保有德二的专业军官团，但巧妇难为无米之炊。普鲁士全省上下的资源竟然只有一块铁，这不但让为数不多的军工集体难产，而且狭小的时空区也必然长期面临严重的人力短缺。然而最致命的还是时至1936年，二战即将开始，留给我们的时间已经不多了。此时的苏德已经是世界第二和世界第三大经济体，如果未来不想被钢铁洪流连着波兰东西夹击，我们就必须展开殊死一搏。面对如此困境，我们真的还能回家吗？在马克崩盘与洪德炮火撕裂吕根岛的硝烟之中，普鲁士省风雨飘摇。当务之急是撤出孤岛驻军，毕竟泰尔曼也不会希望英法美搞出两个德国。当下还是要优先保障自己不被盗号。1936年2月份，施莱希尔委员长的演说被刺客枪声打断，全省动荡。若放任反对派做大，普鲁士终将沦为同盟国的棋盘弃子，走上历史线。普鲁士人用血肉之躯在巷战之中阻击洪德的钢铁洪流，而这不过是为远方的绅士们争取沏茶的时间。先不谈德意志变成洪德之后会对这个世界的历史走向造成多大的偏差，他们连波兰都保不住，又何谈保得住我们？当务之急是必须调整航向来团结内部。没错，那就是德皇。我们把威廉二世之子推上王位，当然最重要的还是经济，有两个选择，一个是扩大民事开支和扩大军事开支。左边见效慢但上限高，右边见效快但下限高。那我们必须是选择上限更高的左边，尤其是军工生产需要资源，而我们正好缺少民工进口资源来维持国防开支，而且普鲁士的经济决议也需要一定的民工才能启用。加之所谓的自由世界迫不及待地资助我们来恶心洪德，我们不能浪费这份援助。比方说这个互助条约的国策，只需要普鲁士省跟北欧国家的好感度高于50，他们就会随机赠送我们一个工厂，在积攒到90政治点数之后，我们立刻打点好关系，让我们的工厂数量增长1/3。由于普鲁士省没有多少底 buff， 在通过皇帝这个招牌稳定局势之后，顺便解锁一个如今我们造不起的情报机构。政治线的国策呢，更偏向于解锁各种独特机制，比方说总体战是一种更极端的战争动员，帝国服役勋章是一种负面效果更大的征兵模式，狼人部队就地挖坑的拖延战法，甚至还可以给飞机的舱门都焊死，然后飞行员原地化成神风。这些伤敌800自损1000的战术，一套七伤拳，透支我们整个省的战争潜力，就是让洪德意识到普鲁士不好啃，从而放弃攻打。那由此一来就安全了吗？很明显的，这些奇奇怪怪的东西都无法改善我们的困境，想要重新起步，就不能加大对内剥削，而是主动出击。钢铁雄心之中的政体之间有很大的差异，其中蓝和灰都在外交上有着很多的限制。例如，如今我们的皇室政体就必须在世界紧张度达到50以上才可以对别国进行正当化战争，这严重限制了我们的外交能力，这也是我们开局放弃走蓝线的原因。而限制比较少的是棕色和红色。那德国的红线好像已经被点过了，所以说当下留给我们的有且只有一条出路，无胜利无宁死。此时经过近乎半年的整合之下，我们已经成为了世界第14，并且通过德皇的威望重组了军官团，而且在军事上我们的产能肯定是玩不起闪电战的，只能弃用曼施坦因，弃用鲁登道夫，点出蹲坑战术，继续开发一战战法。虽然说大炮我们产不起，但我们可以买呀，照这个国策给从瑞典购买火炮的贸易补贴，果然是得道多助失道寡助让我们去大选购吧。不是你们光发补助不卖货呀？有火炮补助但不卖火炮是吧？没事，至少比发完补助涨价吃香好看一些。反正我们是时候终结软弱了，立刻切换征兵法案，展开动员。此时的世界紧张度只有16，我们立刻对波兰进行正当化战争，而但泽就是一个很好的理由。很难想象这个世界普鲁士失去了所有本土核心，甚至洪德都有普鲁士地区的核心，而恰恰普鲁士刚好多有一个但德的核心。
我们以收复核心领土为由，可以大大减少正当化所需时间。1938年4月1日，普鲁士省正式对波兰宣战。由于缺少人力，普鲁士省军不得不放弃填现实，并且规划好了进攻路线。在军团命令面板中有3个命令，第一个叫强行进攻，第二个叫背水一战。这2个命令都会让军队不计代价的进攻或防守，会对有经验的士兵和部队造成不可逆的人力损失。而第3个叫参谋计划，它会提升我们400%的计划速度，就是让将军在最短的时间内规划出最谨慎的作战计划，也就是微操。而微操的好，则可以大大提升我们的部队能力。此时我们只需要挺住波兰军队的第一波进攻，并且点出参谋计划，就可以一鼓作气击溃敌军防线。开战1个月，我们就跨过了维斯瓦河，攻下华沙。2个月，波兰宣布投降。在掠夺走波兰的工厂之后，我们的工厂数量达到了72，成功跻身世界第8。我们由此打开了局面吗？不，周边一圈国家几乎都对波兰有宣战国策，而因为外交线的限制，我们必须把波兰拉入阵营才能有下一步行动。即使全部吞并，以普鲁士的人力也压不住这么多波兰土地。而最危险的正是此时的洪德竟然走向了反面的斯特拉塞主义。这条线与其他红线不同，有着更强的 buff、更完整的扩张线和更极端的闪电战配置。如果我们把波兰放为傀儡国，则必然被洪德的战车一次性撞死。此时如何处理波兰，就是我们破局的关键。我们准备将波兰一分为2，这个叫波兰国，这个叫波兰王国。你们宣战波兰跟我们波兰王有什么关系？同时我们在西边吃掉属于德尔的领土，他们可以慢慢整合；而在东边，我们傀儡出白俄罗斯和乌克兰来阻隔苏联。但是这么一来，岂不是损失了在华沙的工厂吗？不对，在瓜分界面还有一个要求，改变意识形态。它可以让战败国转为战胜国的意识形态，而且一样可以附加例如转移资源和上交工厂的附加条件。而因为波兰没有失去华沙，也就不会认为自己是一个战败国。后续我们可以把它拉入阵营之后，在开战之前再把它踢出去，这样我们就不会被波兰拉入战争泥潭，而我们的包围圈也保证波兰仍在人间。就这样，我们成功的挽回了又一代人的和平。有了充足的民工之后，让我们可以做很多事情，立刻派下一个陆战研究中心，而且还有了启动经济决议的启动资金。让我们来看看我们雄伟的经济规划吧。10个民工90天换1个民工，那本来10个民工也是90天建好1个民工啊，这谁设计的？合着是觉得自己政治点数多，浪费不完是吧？1938年10月14日，我们继续向波罗的海挺进，对立陶宛、拉脱维亚和爱沙尼亚宣战。随后在这里建立一个波罗的联合公国，可以把德意志人迁移过去，慢慢达到核心化的目的。随后我们把目光放到巴尔干地区，普鲁士省可以帮助匈牙利重申一战失去的领土。但是很明显这个捷克斯洛伐克和罗马尼亚并不配合，他们仗着有着法国的保毒，我们也不好动手，而我们也和匈牙利由此获得了对他们的战争借口。当然了，我们不会傻到因为他们跟法国开战，问题不大我们大不了可以用国特再给他拉回阵营。此时的罗马尼亚还在单独保毒希腊，我们可以通过正当化希腊的方式对罗马尼亚宣战。但是这样就不怕被英国保毒希腊吗？没错，我们的确怕英国，但是其实早在打波兰和打波罗的海的同时，我们就一直在正当化其他欧洲小国。英国的保毒名额早就被浪费掉了，我们就可以在匈牙利的协助之下拿下罗马尼亚。同时此时的南斯拉夫因为受到意大利的威胁而想加入阵营，这正是我们攻打罗马尼亚的绝佳帮手。同时我们也完成了喷火坦克的研究。正常来说，我们的坦克部队在森林、丘陵、山地等地形有着地形惩罚，而巴干地区也是山地为主的地区。但是只要我们在编制设计中放了喷火坦克，即使没有实际上生产喷火坦克，也会默认在那些地形上没有劣势。1939年6月19日，普鲁士省正式对希腊国宣战。而就在此时，苏芬战争开始，芬兰马上加入了德国的阵营。苏德2个曾经的盟友，如今已经彻底从意识形态的分歧走向了战场上的博弈。40年2月份，普鲁士对保加利亚宣战。由此一来，我们此时的实力已经达到了世界第5，并且几乎控制着整个巴尔干地区。我们提前在东边制造了一系列傀儡国，哪怕是苏联倒下，在未来我们也没有双线作战的风险。局势已经格外紧张。
即使是分割出来波兰，也不过是拖延了238天的时间。洪德有直接对普鲁士宣战的国策，我们立刻改出动员黑色国防军。此时英法对捷克的保毒已经掉了，我们本来想在德国之前打下捷克，可惜还是晚了一步。40年9月份，德国对波兰宣战。3个月后，德国正式对普鲁士宣战。也许是因为洪德把资源浪费在了苏联战场上，导致我们前期推进到了柏林防线。但是随着德国的主力不断回援和大量的前线师，他们稳住了战线，而我们没有这么多机会了。新收复的领土整合还需要时间，这些地区不但不会为我们提供人力，反而需要大量的人力来维护治安。如果人力一空，我们生产再多的装备也是白费，防守必然被耗死，而进攻会造成更大的人员伤亡，甚至可能导致整条战线崩溃。难道金盾列车炮即使是这样也无法战胜洪德了吗？圣战解锁一个令我们造不起的情报机构。没错，其实我们一直在偷偷制造德国的合作政府，再加上国特给予的合作度，我们在开战之前就制造好了接近100%的合作度。这意味着我们不需要把德国打到100%投降，只需要占领部分重要城市即可。即使我们的资源寥寥无几，外交线自相矛盾，经济线了胜于无，政治线自掘坟墓，从哪个角度来讲，普鲁士都没有正面对抗洪德的资格。或许洪德的确是这个世界唯一的主角，但我才是整场游戏唯一的玩家。我方已成功夺取目标区域，正组织防御。我方取得战术优势，乘胜追击。随着德尔奇再一次插在了国会大厦的顶端，战后的故事我想已经不必再去讲述，过去的事情已经无法挽回，而普鲁士重新获得故土的核心也还需要时间。